那我们今天很遗憾的哈，那么看到3天4天前哈，那么我们有两大工会去拜会院长，还有两位部长。那么他提出的3支箭是什么？第一个是，他是说要把那个155万户的那个所谓的空屋，要透过最低利率的这个贷款，90%的贷款，10%的自备款。各位想想看。民国76年的时候，也有所谓的这个房地产的健全方案，那么也鼓励用低利率的方式，让我们很多的低收入的、中低收入的，我们的一般的努力省吃俭用的，然后来去购屋，然后变成什么？变成屋奴。这个是我们要的政策吗？那再来，他说要再继续新建所谓的合宜住宅。那合宜住宅没有法律的依据，那也有产生了弊案，那这个值得继续新建吗？那新建的也是让一部分的人中乐透而已，这样子的一个制度是一个好制度吗？那我们说要税改，要房地合一课税，那他们主张什么？他们主张说奢侈税退场，然后呢，让这个奢侈税的所谓的10%、15%的税率变成利得税的税率。各位想想看，这样子是加税还是减税？毛治国说我们不能课重税，如果听建商的意见的时候，这个是减税啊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所谓的房地合一课税的这个部分，那么财政部迟迟不把他的方案提出来，然后呢又讲说大家都同意的时候我们才实施。那显然间我们看到昨天吴敦义副总统竟然在讲火车头不能碰了、啊、火车头不能倒了、啊、那这样子这个税改会成功吗？如果没有媒体的朋友，如果没有大家的支持，没有我们更多的压力给行政院，那我们很担心这个税改就会无疾而终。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共同来关切，共同来督促行政院还有财政部不能缩手，不能缩水，不能退却，让这个税改有成功的一日。那谢谢大家。我想各位的诉求哈，我们会忠实的向院长表达哈。那至于说院长哪时候能够接见，要看他的行程会不会接受。所以说我们会把各位的诉求哈，很忠实的来签报给院长，让院长充分的了解。谢谢。那我想请教说，我们漕运这边事实上12月12号有一个正式的发函，我想行政院这边都知道。有收到。第二是我想请问，1月8号。那两个工会他们有发函吗？发函说要来拜会院长吗？因为工会的不是我们这边见，因为他们主要诉求哈是讲，不是他是因为他是说好像是那个，那有钱，他是这样吗？他是那个不动产买卖契约的哈，当然可能有提到这个一样税改，我们也是吧。是我这个税改的就是说那个房地合一的哈，现在还在财政部的研议阶段，所以他们要充分的了解各位的诉求，因为这个东西真的还没有到我院里面来啦，是各位报告还是在财政部在研议阶段，所以他会两倍的声音他们都会听。